大家好，我是圆圆，欢迎收看《健康心经》。除了熬夜、酗酒、不当的饮食，生活中一些常见的物品处理不当，也可能引起肝损伤。尤其是厨房中的这三物，可能正在悄悄侵蚀肝脏健康，严重的还可能让肝癌找上门。你要早做防范。一、厨房抹布，厨房的抹布长期处于潮湿状态，容易滋生细菌，甚至发霉，产生大量霉菌。这些有害物质会在厨房扩散，附着在我们吃饭的碗和筷子上，还可能污染食物，增加肝脏解毒负担。二、木质筷子，木筷子使用久了也容易滋生细菌，简单的清洗也不能保证绝对干净，不想加重肝脏负担，损伤肝细胞。平时除了要注意定期更换，使用后要注意彻底清洁消毒。三、菜板。大部分家庭菜板不会经常更换，但上面因使用而造成的划痕很容易积攒食物残渣，单纯水洗也无法保证其清洁度，从而容易增加黄曲霉素入体的可能。这种物质会严重损伤肝细胞，增加肝脏病变甚至是癌变的几率。不健康的饮食是导致肝癌的原因之一，尤其要警惕黄曲霉素入体。所以平时一定要远离发霉的食物，接触到的食物器具要保证卫生清洁。此外，若不想被肝病偷袭，平时生活中还要注意为肝脏补充营养。中医推荐常喝这一护肝茶，肝脏恢复如初，健康常相伴。主要食材包括一蒲公英，可以养肝益精，提高肝脏的代谢能力，减少肝病加重的几率，有助预防和修复肝损伤。二、菊花，清肝明目，缓解肝部不适，促进胆汁排出，改善肝脏内部环境，促进身体排毒。三、决明子，增强肝脏抵抗力，改善身体微循环。将菊花、决明子、牛蒡根、桂花、蒲公英、枸杞、大麦、甘草等天然食材科学配比制成茶包，开水冲泡2至3袋，让肝脏红润如初，身体自然更健康。好了，本期的养生知识就分享到这里了。如果喜欢我们的节目，请多点赞、多转发、多评论。我们下期再见。喜欢就点个关注吧，